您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台电报道。面对台电目前的经营困境及挑战，变革是我们力图化危机为转机必须得走的路。然而，改变需要有清晰正确的理念及方向，革新更需要全体同仁的同心参与。如何重新改变，为台电注入新活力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接下来的影片。单纯的人心是清净清明的，心是了了分明，但不会妄加追逐。同样一件事做久了也不以为意，因为他觉得有意义。焊接是一个大家看其实是一个非常单调的工作，但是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的好玩。如果说你在焊接过程之中，你把你的焊渣给敲干净了以后，然后再把你用钢丝刷刷一刷，把它表面处理干净以后呢，你可以看到你当时候在从起伏到结束的时候你心里面的转变。甚至如果说你的深呼吸在中间过程之中你的呼吸没有调节好的话，它都会在焊道的焊纹里面呢所显示出来。当然这个中间有一些过程啊，但是其实最终的目的就是为了三条线。哪三条线？就是我每次我们为了要发电送供送那三条线的电力把它送到外面，那其他的过程呢都是微不足道的。单纯的人可以处理困难的问题，因为他会想办法，有热忱，有耐心去克服。九二一很多都遇难了，尤其同事也死伤不少人了。我就想说是要让他们也很辛苦困在这里面，让他们回去，所以我就赶进来接班，走了将近七八个小时。有一段路走到一道都不通，整个路都不通，那个落石一直下来，而且都是用那个烟雾弥漫，看到都怕。单纯的人可以处理复杂的问题，因为他知道问题在哪里，有办法化繁为简。我老爸常常勉励我们，就是说一勤天下无难事的，你也只要固然天下无困难的事情。麦子结得越薄，头会低得越低。台电就是不甘愿，什么叫做不甘愿？一个使命给你要抢修，我们就是会达到那个任务，就是一个不甘愿的。那一个 team， 你就是要把它完成，因为你没完成的话，什么都是零。单纯的人也不会任意去盘算，因为他会在很清楚自己已用心尽力后，放下自己的想要，静待天意的安排。每一个专长其实他都可以找到让你依靠的地方，就像一颗钻石你丢到垃圾坑里面呢，它也是钻石。那我们在这个公司里面，因为你的工作能力得到肯定，所以你在公司里面你的心情非常舒坦。那你心情舒坦以后呢，你到任何地方去呢，大家都看到你的亲朋好友都是看到一个舒坦的人。那如果说你今天在公司里面这样子有点郁郁寡欢的话，那是不是你的朋友看到你都郁郁寡欢了，就很不舍了。我们每一个人，不管是任何一个人，都有后面一股默默在关心你的人啊。单纯的人处在不被认同的情境时，也能恬淡自持，不会觉得孤寂，因为他是为自己的信念而做，不是因为别人的认同而做。做现在是你做较好的时候是应该，咱嘛认是应该啦。所以讲啊，咱嘛爱支持这社会变迁啦。所以咱爱出外面先哦，一种咱能做就做啦，啊，袂当做的时候，看咱来用好上好的解释，啊，代志做较圆满为原则啦。单纯就是真，主管要修炼自我，不要只用眼看到事，而要用心看到人，用真心来引领同仁的真心。主管用心可以一呼百应，用脑就只是强调效率，只是一个过程。那是我人生当中呢第一次坐直升机。我说你上面怎么会有圆锹？他跟我回答一句话，厂长指示，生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
这句话呢，真的，我是非常非常十二万分的感激，感激说电力公司我的厂长、我的直属长官那么的关心我个人的一个安危，值得，值得。我的副厂长张家敏先生呢，他就问了我一句话：“你敢不敢再回到现场？”当时呢，我就跟我的副厂长张家敏先生回答一句话：“我人既然没有死，哦，那已经是小事一桩了。我当然可以呢，再回到我的工作岗位，也就是守本分，尽忠职守。”大家只想到未来，我要怎么去把社会设备维护好，怎么把设备更新，这是我们的职责，也就是台电工程师文化。实际上应该再加上人文的思想、艺术的品味，最主要是一个认同感。因为今天他对你台电不认同，你台电今天讲实在，你绩效奖金什么都被打折扣了。他很简单，他会考试嘛，他考到别家公司去啊，他不认同你台电。你不认同他台电之下的情形之下，你还希望他跟你打拼40年吗？30年吗？不见得。但是他看到这些历史典故的话，他慢慢有一点向心力，有点改变，因为他这些东西不是外面随便能够替代的。一个组织不争的时候，消耗一大堆的力气能量在维持那个不要穿帮的事情，就像人一样，个人不争会消耗很多生命的能量，那一群不争的人凑在一起，那就变成一个灾难，大家互相消耗更多的能量在没有意义的事情上，忙那个团团转，结果呢也都不知道在干嘛。所以听不听不在乎你有没有道理，在乎人家要不要跟你在一起，人家相不相信你，人家喜不喜欢你。我们在谈这个成本意识，成本意识，我们有时候讲你成本，我们是在讲成本意识。我们也不是在谈人事管理，我们在强化人力资源。所以在所有这些事情的背后的同时，我觉得接下来有一件事情更重要，就是在这个经营理念这件事情啊。如果不能从心谈起的话啊，那我们的变革最后还有可能由于形式上，还是我们把人，而且是把人的心这件事情啊摆在第一位。那这个不是一个嘴巴讲一讲，这个是落在平常很多，甚至在制度上、在工作上、在态度上、在管理上，这个都要做好。倘若看到的只是事，不是人，就表示您在用脑思考，用心去看到人。用心就会看到单纯的力量，您就会被感动，成为梦想的起点，将熟悉经典翻出新页。你若盛开，蝴蝶自来；你若精彩，天自安排。从心改变，为台电注入新活力。这里是台电影音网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